新来的有电工证的电工，连咱们这个加热管的接线都不会，赶紧手把手的教一下。以3根同功率的加热管为例，像3根220伏的加热管接220伏的电源并联就可以。如果说是3根220伏的加热管接380伏的电源，适合星形接线尾尾相连；3根380伏的加热管接380伏的电源，适合三角形接线首尾相连。以这6根220伏的加热管为例，接380伏的电源可以两分成3组，分别每一组接入 A、B、C 3根火线，然后再将6根加热管的尾端和尾端进行一个封星接线就完成了。赶紧分享收藏吧。